3月25日，赵奕欢在微博发文官宣恋情，他还写道：我终于找到了一个我一瞪眼他就跪下的人，甜蜜秀恩爱。据悉，赵奕欢曾出演《繁星四月》《青春期四》等，男方是台湾艺人李伯恩，徐佳莹的前男友。此前两人被拍到在好友婚礼互动亲密。